什么意思？任何事情都有解决的方法。哎，不用了，你们派代表就行了。好。好，小乔，来，进吧，帮我接待一下。好的。老师，您要干什么呀？医院不可能接受他们的条件，要闹大了，思贤一定会影响他的前程。思贤很年轻，我准备私了。思贤不在，你也听我保密啊。您要出面签字道歉？我不签字怎么办？再说我还马上退休了。老师，您再等等，左右已经去找证据了。证据有什么用啊？就算能证明刘娟死于不是医疗事故，有用吗？思贤不是还媒体曝光吗？啊，赢了官司，输了他的前程，有意义吗？虽然是我姐夫，可是您从来没有在手术中出过任何错误。您，无论是你左右还是思贤，我都会这么做。你们还年轻，我能挡就替你们挡一挡。这个，哎，思贤，你来干啥？老师，哎呀，我也不知道该做些什么，只好在医院里四处走走。刚才我找你，没有问到一些不该问的吗？没有，挺好，别往心里去。小小，你带着思贤去散散步，走一走。不行，坚决不能这么办。老师要出面替你私了。什么？不可以啊，老师！小小，你看我刚跟你说，你就拦住老师，我去找左右。好。老师，你绝对不可以这样做，绝对不可以啊！思贤，你还年轻，你扛不住。就算是我对华南医院最后一次贡献，老师，这件事情绝不能这么做。这台手术是我做的，字是我签的，就算有责任，也是我来承担。你还是不是我的学生？这件事情，您再拖2天，我一定能查清楚。拖2天？死者的家属能让你拖2天吗？啊，明天就开记者招待会，你一曝光，这可不是什么好事儿。我不怕呀。你不怕？医院呢？医院的声誉呢？我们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为什么逼着我们道歉？思贤，有些事情是讲不出道理的。我们没有证据，又不想把事情闹大。要是换做别人啊，行业协会可以出面仲裁或者打官司。可是你是我们医院的明星，你要理解我的苦心啊！将来用你的工作来报答我啊！你还年轻，路还很长，我呢，马上就退休了。老师，不可以啊！如果你还是我的学生，请你保持沉默。喂，老师要替我姐夫跟家属私了。他去哪了？你们是不是想跟我们使诈呀？啊，该是谁的责任谁就来扛就完了。我是产科主任，又是你爱人的主刀医生，你们要坚持这么做，我想最后的结果会对你们很不利。你是不是跟那个董思贤串通好了？董医生是我的学生，我和他串通什么呀？这件事我负完全责任。那你昨天怎么不说？昨天为什么不说？就是啊，走程序是需要时间的。哎，行，我们不追究这些啊。既然你们有态度，那就赶紧的。对啊，我老婆现在尸骨未寒，还等着办丧事呢。好，一会儿我把起草好的协议你们看一看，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就签字。那你就先拿过来我们看看。好，小丁啊，把协议打出来。董思贤，
你去哪儿啊？我去找院长。你找院长干什么？你现在应该去会议室。你不知道我爸正在替你向患者家属承担责任了吗？知道，我刚从会议室过来，我拦不住老师。拦不住你就不拦啊？不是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不会让老师替我承担责任，但是我也不会去承担这个莫名其妙的责任。走，咱们去找院长。你别拿院长当挡箭牌。怎么是挡箭牌了？要不你跟我一块儿。行了，董思贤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心里很清楚是不是？如果我爸没有找过院长说过这件事的话，他不会擅自承担责任。是男人吗？是男人，现在就去面对患者家属，敢吗？哎呀，没有用的。走不走？你为什么不相信？去不去？董思贤。主任，协议打好了。好，谢谢。这是起草好的2份协议书，你们看一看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就签字。看仔细点啊，一样的吧？一样。不能签字。你是谁呀你？就是啊，你是谁呀？既然你们这么理直气壮，再等几天要钱不行吗？凭什么呀？凭什么？我老婆尸骨未寒啊！丧葬入殓哪样不得花钱？给我3天时间，我一定找出证据证明你老婆的死跟我们没关。凭什么？别，安静。左右，请你出去，我们再谈正事。来，安静，坐下。来，继续看合同。没什么好谈的了。你们不是不签字、不道歉、不赔偿吗？我们还不签了。哎，我们现在就走。说好的事情就这么就反悔了。我说跟他没有关系。我们现在就召开记者招待会，让你们那个名医董思贤出来解释。没有反悔，跟他没关系。就是董思贤。哎，就是他，爸妈就是他就是娟子的主治医生。好啊，你这个杀人凶手！你董思贤，你傻了！你要是个男人，站出来说句公道话，你还要让我爸替你扛多久啊？你以为我愿意这样吗？你以为让老师替我承担责任吗？好啊，你不真是我左右你干什么？董思贤，如果你还是我的学生，请你马上出去。左右你也是一样，出去。来，走，签字。演戏呢吧？骗谁呀？走，给电视台打电话，走，回来。干嘛要推你的？我是这里的主任，我有权做出这个决定。回来，签字。这个责任我来负。我向你们赔礼道歉，对不起。签字了。来，签字。好。爸，为什么？左右。爸爸决定的事情，你就不要再阻拦了。松手，给我松手！好，来，这是你的一份。赔款呢，我会尽快的安排打到你们账上。老师，好了，这件事情今天就算了了。从此以后，就好好工作吧。老师，夏夏，请你帮我做左右的工作啊，让他理解我的心情。谢谢了。
干嘛？你站这儿能解决问题吗？我爸已经签字了，你站这儿也没有用啊。哎！别在我这儿哭啊！我可从来没见过你哭，好吧？不是，你平时那劲儿哪儿去了？走吧。去哪儿？去给我爸找证据，他不能这样平白无故把字就给签了。你等等。左老，那件事情我想了一下，坚决不能那样处理。什么？思贤，你回去吧，事情已经办完了，你也不用想了那么多，啊。院长，左老，思贤，你回去吧。院长，你找我有事？左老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你开这个口。跟你共事这么多年，到现在我才真正体会到你的不容易，真是医者父母心。您不仅仅是对患者如此，对自己的学生、同事都是如此，让我钦佩。院长，谢谢你对我的理解。不过，我还有一个小小的要求啊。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让思贤复职。我们妇产科人手不够。我会考虑的。谢谢。谢谢您，左老。什么呀？啊，这是1年以来本市35岁以下女性患者脑外科就诊的病历和急诊病历，只有1/3，还有在打印，我去报馆啊。谢了，兄弟。谢谢。你这个暗送秋波、眉目传情的功力可以。什么意思？这么敏感干嘛？我呀，真应该拿个镜子给你照一照，看你脸都红了。用不着。你的终身大事要是有眉目了，我跟方圆，你就别掺和了。方圆对你怎么样，跟我真的没关系。我相信你的话，继续工作，这案子我一定要翻过来。你说你姐夫也太孙子了，咱们俩在这拼命，他干嘛呢？你以为就你不爽啊？我没叫他过来帮忙。知道，你是一伙儿。
思贤，干嘛呢？忙着呢。今儿个是你和蕾蕾的结婚纪念日啊，这么重要的日子你都忘了？我当然记得了。你知道吗？今儿个蕾蕾早早的就做了一桌子的菜啊，就等着你回来呢。啊，我这边有点事情，暂时回不去。走不开？谁拽着你呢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敢在外面沾花惹草，我就跟你爸到医院找你算账去。妈，我真的有事情，回不了家。有事儿？有什么事儿啊？什么事儿比结婚纪念日重要啊？我告诉你，你要不回来，我就跟你爸把这一桌子菜端到医院去，我看看你们到底在干什么。哼，反正你爸这腿刚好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那您让蕾蕾接电话吧。蕾蕾，蕾蕾。哼，让蕾蕾接电话。她要是能接电话，我就不跟你费这么多话，在这生这一肚子气了。你回来不回来，自己看着办吧，我不管了。蕾蕾，哎，怎么回事儿啊？啊，你跟妈妈说说，哎，你们俩人到底是为什么呀？嗯。别问了。怎么了？不想说？不愿意说，还是不敢说？是不是他那方面有问题啊？没有就没有呗，没有是好事儿啊。他打你了？你打他了？他有外遇，那就是你有外遇，肯定是你的事儿，我就知道。你有完没完啊？不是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呢？啊，那天晚上，哎，就这外头那车黑乎乎的，有人送你回来，那人是谁呀？你还是不是我妈了？你女儿是那种不三不四的女人吗？你以为我没看见呢？啊，老头子啊，别在这听了，赶紧过来，赶紧过来！哦，跟你爸都看见了。哎，行了，孩子不愿意说呀，你就别问了啊。就你心大，什么愿说不愿说？今天什么日子？结婚纪念日。结婚纪念日这么重要的时候，他都不回来，他忙什么呢？啊？都说那医院里那些大夫啊、护士天天在一块儿混，还说男女搭配干活不累，我就不信他不出事儿。你就不能少说两句啊？我们俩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无聊。不然呢？你去淘宝啊，淘一台测谎仪，省我啊！蕾蕾啊，我们做父母的不问你们两口子的事情，但是做人不能随心所欲，那是要有原则的。不论什么事情，不能做的事情啊，连想都不能想啊！爸，你怎么也跟我妈似的？你还嫌我不够烦是不是？蕾蕾。你看你这吃饭了，你孩子都吃饭都没吃，你这真是没完没了的这点事。哎呦，我是真佩服你们二位啊！白天上班，晚上查病历，吃什么长大的啊？小小，喝咖啡。我告诉你，你不能光看照片，你得比对名字。现在有些人看病，他不用医保卡上名字，都是冒名顶替的，你知道吗？别光用嘴，用眼睛啊！多一双眼睛，多一份效率。啊，我知道，我上医生班了，你让我先洗洗脑啊。看起来特别快，我一目十行。
你回家吧，左右陪我就行了。啊，没事儿，你都没走呢，我陪着你。一鸣，我脖子疼，你干嘛？一会儿痛一会儿咖啡的？你猜？咖啡是吧？来，咖啡。好了一天了，是吧？你这事儿我已经给你打听了好啊。好。你这个手啊，要是用物理按摩疗法治疗的话，起码要有3个月才有疗效。哎呀，还老给我老腿了，这物理疗法干什么？不用。谁说你老了啊？你自己不说你自己老，谁说也没用。我看你啊，倒是越来越年轻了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下次啊，我给你买个按摩椅放你们家里。哎，有时间我也来做一下。花那钱干什么呀？2块钱老头乐，全部解决问题。2块钱就能治病？对呀。行，反正啊，你是医生，我不懂。对，我老了还得指望你呢。哟，这个有些问题啊，我可是妇产科医生啊。那我老了就不是女人了吗？不是，那你这个……讨厌。哎，那个左右怎么还没回来呢？上班去了。哎，你说这个小子的脾气，你说哪点像我啊？啊？哎，你们这对父子啊，就是一对倔驴。来，我给你试试。哎，这好。妈，你就不能让我安静？你回来了，我去给你热饭去。不用了，我不饿。你怎么突然又回来了？我不想爸爸妈妈因为我们的事情闹到医院去。医院的事情都解决了？解决了。那你没责任了？我不想说了，太累了。我来帮你把。
不打扰你了。我再说一遍，如果你们继续这样无理取闹的话，我们也没什么可谈的了。那就请你们出去。胡院长，他不好意思，我可不怕啊！哼，我是刘娟他哥。你们昨天提的要求太过分了，根本就没有考虑到我的感受。要不算了吧，好不好？算了。 就凭手里这张纸，这个签字一声，主任是吧？你们必须得让他辞职。医生不是已经道歉了吗？我跟你说啊，我没有把事情公之于众，给你们医院留面子，这已经是做到了仁至义尽。哼，这点小要求，你们都不能够满足。那算了，我们该找谁评理就找谁评理去，走。 走啊！不要在我面前演戏了，你跟刘娟的家属没有任何关系。不要以为我们医院不知道实情。这不是他的意思，是我的意思。真是太过分了！如果你们继续这样闹下去的话，我们也不怕把事情闹大。好，那就闹大嘛！我也想弄清楚我老婆究竟为什么会出这种事故。 对，是我。情况查得怎么样？刘娟病历找到没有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你们可以继续等。看来事情不需要那么麻烦。算了，跟你们让不讲良实。不行，我必须要弄清楚。 院长找到了。根据医生回忆，患者当时脑部确实有异常，医生建议生产之后再做复查，可没想到他并没有告诉我们这件事情，所以才在麻痹过程当中导致痉挛，才发生死亡。你自己好好看一看，这是你老婆因为头疼的时候去做的检查病历报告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拿个什么诊断报告就来忽悠我们，当我们傻的呀？你谁呀？你别管我是谁，赶紧付钱。 不光是付钱，还要这个签字医生马上辞职。你再说一遍，怎么了？啊？哼，当事人都已经签字了，一条人命不能只值这么几个钱。爸，事情已经查清楚了，你没有必要负责任。你给我听好了。 著名医生董思贤发生医疗事故，这个谁都感兴趣的。产科主任护短替罪，这个更有新闻价值。对呀，你也是这个意思？说吧，你的意思是什么？说话呀，人不能昧着良心。 我不想坑害你们任何人，我只是想弄明白我老婆到底怎么了。好，你想知道怎么了，我左右告诉你。还有呢？还有，他
我根本就不认识他，他也不是我大舅哥，是他主动来找我的。他说要替我讨回公道。今天这件事情也是他的主意，他要逼您退休，电视台报了之后，就能把案情做实了。所以说，你小子够意思！我走，你不抢我走的吗？我走。什么意思啊？好了，让他走，别闹事了。好，大家都走了，不要围观了，都走了啊！好了，大家都散开了。什么东西？文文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可是我们家，我知道。我不是已经签了字了吗？爸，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你听我说啊，家里发生的事情，难免有一时冲动，干点什么错事情，这我都理解啊。不过呢，你们不来，我也要提前退休的，啊。这个院长，这事儿就这么了了吧，对任何人都没有什么损失，好吗？没有损失，这件事都让您辞职了，没有损失。左右，他孩子刚出生需要用钱，妻子料理后事也需要用钱，知道吗？你要是没钱的话，我可以给你，你不能这样陷害我们吧？他也是受了依托的煽动啊，大家理解就行了。院长，就这样吧。如果你同意的话，我们可以请专家开颅验尸，确定死亡原因，给你一个交代。从另一方面讲，事情发生在我们医院，从道义上，我们可以给你一定的补偿。你看呢？董主任，这件事情我做的太不道德了，非常对不起。这个我还是。爸，您干嘛这么伟大？事情已经查清楚了，何必呢？为什么要替董思谦出头？他领你情吗？好了，你想过没有？如果每一个去医院就医的患者有一份个人的终生档案，建立在全民医保的系统上，无论到哪家医院去看病就医，医生能够充分了解患者的状况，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这个不是我们能管的。我说的是您。万一同行中有人议论这件事情，肯定会觉得是您处理医疗事故没有充分考虑到患者的情况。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。生而为人，何必在意别人对你的看法呢？爸，这个不像您说的话。事已至此，刘娟的丈夫也是受害者，能帮多少就帮多少吧。可是您，还有，就算您的手不能手术了，也可以继续工作，何必提前退休呢？退位让贤，你不赞成？我不赞成，董思贤就是个懦夫，我不赞成。他是你师兄，他做的都是我要求的。我知道您护着他，可我这心里就是不服。以后你要向他学的东西还很多。
我已经决定了。老师，要不然再等等。老师，这是您最后一台手术，他一定会来的。要不然我去叫他吧。不用。等等。 我爸最后一台手术，我怎么可能不来呢？可以手术。左右。